Hello， 大家好，欢迎大家翻到嚟文杰新时代频道，我系刘文杰。咁啊，今集咧就想同大家讲一样嘢啫，就系柳俊江嘅事情。柳俊江有一个嘅好朋友，佢就有一个控诉，加上系网上面嘅爆料，佢就话系佢嘅前女朋友，嗱，我唔讲边个啦吓，前女朋友对佢嘅精神打击，甚至乎系虐待咧，而令到阿柳俊江。就即係搞掂咗自己嘅 BBQ 咗嘅嚇，並唔係啲黃絲所講嘅721創傷後遺症。當然佢講出呢一啲嘅事實嘅話咧，咁可能會有啲問題嘅。最後呢一個嘅好朋友就被神秘地撳咗聲，到底成件事係點？我哋一齊去睇睇。喺影片開始之前，希望大家可以分享、贊好、留言、訂閱文傑新時代頻道。記得撳埋個鐘鐘掣，揀個全部，咁大家就唔會錯過任何嘅一段影片啦。嗱，柳俊江呢一個好朋友邊一個咧？就叫做黃楊玲。咁我就唔識佢嘅，對唔住啊。咁啊，有啲人就叫佢做於飛定唔知乜嘢咁樣嘅嘢啦嚇。咁係啦，係啦，佢呢嚿嘢咧，其實係尋日係發咗出嚟嘅。咁佢就係阿柳俊江嘅好朋友嚟嘅嚇，咁我唔知道有幾好，總之就係好好嘅朋友啦。咁好多人都話知道噶啦，咁樣又係肖若元嗰啲嘅拍檔嚟嘅，又係經濟部嘅特約記者啊，特約作者，又係迷香港節目主持人咁樣 K 卡嘅嘢啦嚇，咁啊又叫黃祥玲，又叫黃楊玲，又叫於飛咁樣嘅嘢。咁佢喺尋日嘅時候咧，佢就發咗篇文章叫做《給Grace Dood 最後的告戒和悔改機會》，哇！呢單嘢真係好彩我睇到啫嚇，好彩 save 低啫嚇。咁我一路都等緊咧，佢繼續嘅再爆料嘅，因為佢話一月十號晚上十點鐘之前，總之就佢唔道歉咧，就會有爆料噶啦。咁結果佢喺一月九號就俾人撳咗聲，跟住本身佢講咗啲咩咧？佢話已經連續兩日佢唔可以好好咁樣瞓一覺。呢次連酒精都只能夠協助係一兩個鐘頭嘅半睡醒狀態，腦海裡面繼續會浮現柳俊江安排密室之後，手上攞住酒樽，一邊飲一邊不停咁喊，直至到燒炭嗰啲嘅煙中昏死，即係令到佢即係叫昏死嘅情景，佢話心頭如巨石一樣。佢話唔少仍然係。持續向佢分享同埋臆測、猜測柳俊江死亡嘅原因啊、成啊等等，有啲人士即係黃絲啦，嘗試歸咎於呢單嘢係因為721創傷後遺症，甚至乎有人認為係因為被政權派人去殺害佢嘅，又或者係因為柳俊江無法償還一啲嘅債務，甚至乎連佢嘅親屬、前妻都扯上一啲嘅關係。呢啲佢話全部都唔係柳俊江嘅死因，亦都唔係佢喺2022年12月22號晚上嘥咗幾個鐘向呢一個佢嘅好朋友親述佢被折磨得死來活去嘅原因，甚至乎佢柳俊江話咗俾呢個好朋友聽，佢已經原諒咗個前妻，亦都為每個禮拜可以見到啲仔女而感到非常之高興。他說任何了解這個黃楊玲的好朋友必然知道，一旦他發現了哪裡有一絲一毫的跡象顯示柳俊江是被政權設局謀害而死的話，他會瞬間化悲憤為力量，第一時間去揭出這些政治的黑幕，聲勢力竭地揭開陰謀。而他深深感受到當越多人錯誤相信是政治陰謀的時候，或者財困或者意外的時候，猶如加深柳俊江含冤而死的一個事實。他說最後親者痛仇者快，結果令到應該承擔最終責任或者罪責的人逐以機心鋪排去淡化這件事，日後將會好像微辣團隊一樣，以為一年半載之後就可以快快樂樂地重新出發，將記掛住阿晶說成不懂放下仇恨。
透過這些計算社會的人性心理弱點，不必為親手害過的人負上絲毫的責任，甚至乎是拖膽至到去可以私下慶祝，或者祝願繼續生意興隆，害己害人。是故他提出如下的展述和要求，以還柳俊江生命的一個公道。哇，好像很嚴重一樣。他怎麼說啊？他說由於柳俊江明確地指出是 Grace Dood 一人長時間對他精神造成極度嚴重而且沉重的打擊，兩人之間生起的衝突和細節，他承受的恐懼和迫害，糾纏不清的拉扯，終於無法簡單脫困，軟弱得好像被催眠一樣，搞到難以自拔。這件事先是他事業缺乏信心和面臨危機的時候，這個 Grace Dood 壓垮了他精神的最後一根蘆葦。是故各位請不要再在無關的原因上臆測，亦都不要糾纏在柳俊江任何的親屬或者往事之中。此外，上述累計的沉痛傷害，那些所謂涉及1000萬又難以證實的傳言，孰真孰假相對來說已經無關重要。他所理解的是，柳俊江陷入了好像是2022年美國的Amber Heard 和 Johnny Depp 的悲慘案例裡面，分別是 Johnny Depp 挺過了一劫，也都讓世人知道是哪一個要承擔一個責任，而柳俊江就沒有這樣的機會。另外，阿晶死之前也都留下了不少直接的相關責任記錄。相比之下，柳俊江的離世搞到這麼疑雲重重，一切不明不白，只會永遠含冤受屈。他從柳俊江的講述之中也都有心理準備。他說這個 Grace Dood 有可能好像那個 Amber Heard 一樣，早已知道他情緒起伏或者是失去理智的時刻，記錄了他零碎的醜態片段，或者私下製造真真假假、似是而非的詭辯。相反，柳俊江從來都沒有機心去做這些記錄。亦都基於他素來都是強調正面、正能量的性情，過不到事業和形象受損的心理關口，只會是一再啞忍。他說由於這個柳俊江在最近那一年的精神怪異狀態，偶爾亦都即凡是偶爾接觸到他的朋友，即使不知道來龍去脈，亦都是可以察覺到應該是出了問題。假如有一種的估計，認為雙方皆有同等層級的互相殘害，唯獨是柳俊江是特別脆弱，出現了精神崩壞的跡象的話，隨著時間越來越嚴重，最終令到自己走向毀滅，而 Grace Dood 同樣承受之下卻特別堅強膽壯，正常地生活下去，這件事是令人難以置信的。故此這個的黃楊玲現在他給 Grace Dood 最後的機會，如果他能夠在一日之內自行承認錯誤，對柳俊江的死鄭重道歉，並且承諾後續會有悔改補救的具體做法，即使他自行交代的說法都好，蓋過很多傷害柳俊江的細節，他都會簡單而接納，不認為有需要去揭開柳俊江的親屬具體指控。否則假若這個 Grace Dood 不自行交代和悔改補救，他將會在1月10日的晚上10點如實並且逐一列出柳俊江生前所承受過的恐怖經歷，在無盡的分合情緒勒索之中崩潰的經過，累計至到沉死的整個過程。他說汲取微辣和 Johnny Depp 的事件教訓，以人豬代替迷信報應，同時令他們得到一個警惕，
以慰藉柳俊江的在天之靈。這件事呢是在2024年1月8日接近凌晨接近1月9日的時間是訂出來的。 OK 行不行？那是的，總之應該是1月爆訂出來了，那就說給足時間他了，那等他去是的，等他去解釋，等他去補教成等等的東西。那最終呢，最終呢他就在大約不知多久，即是不知這個貼文發生了多久，發生了多久，那跟著呢他就發了一個聲明，就是被人滅聲的聲明，或者被人禁聲的聲明。是什麼聲明呢？他說本人即是那個黃楊玲於飛收到柳俊江一位家屬的聯絡，得悉親屬已經將這個 Grace Dude 同樣列為家人的身份去看待，所以在這件事件上面，他作為家屬之一，抱待同一不作回應之立場，希望他同意將早前的文章下架，沒了喎。然之後的話，他一方面尊重家人諗住低調處理呢件事件的立場，意味住呢個 Grace Dude 基於自身立場是冇辦法回應呢件事件，於是任何後續的議論，不論理據、事實是對錯，將不可以再有真正對等的回應。鑑於此，佢呢個黃楊玲同意收回之前對呢個 Grace Dude 指佢必須要回應嘅要求，尤其要尊重年老嘅長者家屬，並且願意理性嘅溝通咁樣。佢話另一方面，佢係唔會接納將之前嘅文章下架，僅僅撤回要求對 Grace Dude 回應嘅部分。呢一樣嘢係佢對柳俊江嘅信任，同埋佢生前所發出嘅悲鳴。所承受的悲痛的基本尊重，即是說禁聲得來又禁不完，即是都不會受惡勢力去威嚇的這樣的東西。他說在此時此刻，他本人仍然是沒有辦法遺忘發生在柳俊江身上的事，他的陳述亦都是持平以及提及雙方的問題，可問題有其大小輕重之分。咁啊，柳俊江承受痛苦之分，咁啊，令任何嘅知情人士亦都係極其憤慨而且震怒。凡係咧就係對有精神傷害了解裡面嘅人士咧，亦都難以原諒。最後佢本人係終身對呢個 Grace Dude 係不信任。若果佢日後主動對柳俊江作出任何嘅失實指控嘅話咧，將會沒有任何妥協的餘地。扯到他大佬，即老老實實啦，他還說些什麼啊？說來無謂啊，南溝的地條仔啦，即不是我這樣說而已，我這樣說而已，是不是？跟著他就說啦，他本人始終都堅信真正尊重每一個的生命，是對人世間涉人為造成悲劇與哀鳴得到深刻的反省、教訓和教索。最終是什麼呢？最終是首先第一件事，721他走去搞屎棍，跟著被人來打個 Blackjack 的樣子，其實他是沒有所謂的什麼創傷後遺的，是絕對沒有的。這件事對於他來說也都不是一些什麼即是人生很大件事啦，不是完全不是大哥，即你不知道他背後有什麼的嘛，總之就沒什麼關係。第二件事就是說不關他前妻事的，即是那頂帽戴完就除了啦、OK? 第三就是說很大機會真的個即前女友啦、啊、真的對他可能有什麼的動作做過、啊、令到他呢就不能自拔，亦都反抗不了，最後
就係啦，令到呢件嘅叫做憾事係發生咗。而有啲嘅網友亦都係整合咗一啲嘅資料出嚟嚟，就係話啦，喂，唔係喎，即係阿柳俊光呢一單嘢咧，係真係有啲嘢嘅喎。點解咧？因為咧，原來家屬嗰度咧，好似就話，喂，唔係警方所講嘅，警方就1月5日下午3点就發現咗噶啦，但係咧就話驗屍嗰度咧，好似話1月4日咧。而死個噃，咁即係話死咗成日之後，先至係有警方知道咗呢單嘢，佢哋先至報警，跟住先至去砰砰砰咁樣揾翻呢啲嘢出嚟。其實都幾恐怖，死咗成日，你作為係咯，另一半真係唔知住埋同一間屋，真係唔知道，我唔知啦 ，OK。有連登仔就係挖翻啲嘢出嚟，就話啦，睇翻報道，呢個 Grace 當年係主動熱烈地追求柳俊光，細柳俊光10年，而呢個柳俊光亦都感謝 Grace 幫佢走出人生嘅低潮，同埋睇相似追求浪漫嘅人，咁啊呢啲真命天女症同少少戀愛腦都唔出奇，但如果遇到一些玩心理虐待 PUA 的人就都街了，主動熱情追求名人的女人，大家可以是盡量思考一下，真的不知道了，真的不知道了 OK， 只不過這些是連登仔，最後又畫出來的東西，即說真的，究竟是什麼事呢？他們是受即叫做阿柳俊光受過啲咩咧，我就唔知道。總之我就係想講一樣嘢啫，人就死咗啦。咁啊，佢之前所做過啲乜嘢咧，我都唔再講啦。咁啊，但呢一單係一啲嘅叫做新聞啦，都同大家分享一下。總之大家記住一樣嘢，存好事做好事存好心。OK， 莫為善小而不為，莫為惡小而為之，咁就得噶啦。咁唔知大家點睇咧？歡迎大家喺下面留言話俾我聽，你點睇呢件事？咁今日嘅時間就差唔多。喺影片完結之前咧，希望大家可以分享、贊好、留言、訂閱文傑新時代頻道，記得撳埋個鐘掣，揀個全部，咁大家就唔會錯過任何嘅一段影片啦。我哋下集再見，多謝大家，拜拜。